塔吉克族作为中国唯一原住白种人民族，他们个个长着欧美面孔，高鼻梁、深邃的眼睛，不管男女，个个颜值都很高。Hello， 我是米卡。今天这期呢，我们就去采访一下塔吉克族的美女和帅哥们。Hello， 美女，可以采访一下你吗？可以。名字？夏米斯呀。什么民族？塔吉克族。你是爱好什么？我没有爱好，没有爱好，求求了，我不行。啊，美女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巴巴古丽，塔吉克族。啊，今年多大21。你是爱好什么？爱好健身。哦，健身啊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小名叫小麦。小麦。对。啊，什么民族？塔吉克族。今年多大？啊，20来岁吧。20来岁是多少岁？啊，21岁。啊，今年就22岁了。你平时爱好的什么？爱好是打台球。喜欢什么样的男生？高一点儿吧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